现在给大家演示的是这款遮光罩的安装，这是我们这款遮光罩的下臂，把它安装到导轨上，锁紧旋钮，安装遮光罩的上臂，这是防脱落旋钮，锁紧旋钮，锁紧旋钮，安装斗体，根据实际的使用情况来调整斗体安装的位置，锁紧旋钮，松开遮光罩片安装旋钮，插入遮光片，锁紧旋钮，调整遮光片的工作角度，锁紧。好了，这款遮光罩的安装这样就算完成了。